老子这样。哎，咱们什么照是啊？那这水颜色真的。对，我肯定以为是劈过。好，对，我们上去还得一会儿。先往回走了啊，扶好，扶好边比较容易。我还想再滑一次，就今天滑下来的。那你走一半，你再滑下来，再走上去。他没了，走了。可以。我有时候还好像好，我们先看一下照片就行了哈。好了，全身的。好，全身的。全身的，我现在照很好看，很好看。你往上一点，我才可以照全身。我这现在关系。